小付炫什么炫？夹不出来也炫，夹得到也炫。命哥没办法啦，这个是干爹 X1 派对喇叭要我们业配的喇叭，我不知道要怎么讲嘛。这有什么不好业配的？我问你有没有麦克风？有。所以呢，唱歌、露营都可以带到山上去，户外嘛，也有电池嘛，可不可以插随身碟或者记忆卡？可以。所以呢，我们摆摊或者是我们有商店的人，可不可以有特价的循环播放？哦，可以。有没有 LED 灯？大家看到了吧？LED 灯可不可以变换？可以，也可以嘛。集合这么多优点，你有什么不好业配的？